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可乐。今天给大家推荐一种常常被忽视的宝贝，就是柿子的地坝。很多人把它当成治病的良药。柿子地具有止咳化痰、治疗腹痛的功效，常用柿子地泡水喝，药用价值特别高。今天我们就来详细的了解一下。柿子是我们生活中非常常见的水果，而且全身都是宝。柿子地往往会被忽视，其实柿子地含有大量的有机酸。如果生活中胃口不好，常用柿子地泡水喝，有助于缓解肠道的消化，增强食欲，缓解食欲不振。其次，柿子地是平民的止咳良方。冬季气温低，很多人常常受到咳嗽、痰多的困扰，久咳不愈，常用柿子地泡水喝，坚持半个月，止咳效果特别好。还可以和生姜一起泡水喝，效果更好，还能预防。都喜欢吃西兰花，它的口感清爽，还有营养，但是很多人都不知道有什么营养。今天我们就来说一下。1. 清洁血管，不仅能防止感染一些疾病，还有清理血液的作用，能降低血液的粘稠度，预防心脑血管疾病，增强抵抗力。2. 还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能增强人体的体质，让人的抗病能力更强，还能帮助肝脏排毒解毒。有丰富的维生素 K， 缺少维生素 K 的人群可以通过食用西兰花来获得。3. 抗癌防癌，西兰花中含有的硫葡萄糖是一种天然的抗癌物质。另外，西兰花中提取的元素能够提高人体酶的活性，有预防癌症的作用。4. 美白肌肤的作用，煮西兰花最好先用热水焯一下，这样才能够把西兰花中的农药毒素去除。无论是营养还是保健作用都十分受欢迎。黑豆的蛋白质含量很高，然后脂肪含量很低，并易于吸收。另外，黑豆中富含的钙也是我们补钙的极好来源之一。黑豆具有美化肌肤、降低胆固醇、保持血压平稳、缓解膝盖疼痛的功效。醋泡黑豆是中医治疗肾虚的黄金妙方，具有美容、减肥、补肾、明目、乌发等功能。同时，对于改善近视、治疗肩膀酸痛、高血压、胆固醇也有很好的效果。黑豆富含维生素 E、花青素以及异黄酮，这些成分具有抗氧化功能。维生素 E 能捕捉自由基，成为体内最外层防止氧化的保护层。黑豆释放的红色花青素可清除体内的自由基，在胃酸分泌时抗氧化活性更好，进而增加活力。黑豆虽好，但是对于消化不良的人尽量不要食用，反而会增加消化系统的负担。好了，人口众多，所以之前限制了生二胎的政策，但是前2年又开放了二胎政策，这让很多家庭都感到非常开心，所以准备备孕的人也很多，包括一些年龄比较大的家庭。对于夫妻来讲，最晚多少岁还可以要孩子呢？男性的最佳生育年龄在30到35岁，因为这会儿男性的小蝌蚪质量和数量都是一个巅峰时期，身体的条件也是非常好的，孕育出来的孩子也会更加的聪明和健康。如果男性超过35岁，身体的各个器官都在走下坡路，不仅不容易怀孕，而且小蝌蚪的畸形几率也会非常的高。最晚的生育年龄不要超过40岁。女性的最佳生育年龄就没男性那么晚了，最佳的年龄在25到30岁之间。这个时候，女性的身体是呈现出最佳的状态，而且身体各方面也都发育的比较成熟，适合怀孕。女性如果超过35岁，就属于高龄产妇，这个时候卵子质量非常低，特别不容易怀孕，是女性朋友中比较常见的一种疾病，不仅难以治愈，还容易反反复复发作，是很多女性的难言之隐。很多人靠吃消炎药来缓解妇科炎症，但是是药三分毒，其实我们身边有不少类似消炎药的天然食物，功效不比药差。1. 蒲公英，可以当野菜吃，也可以晒干了泡水喝，营养价值都很高，有很强的消炎抗菌功效，能帮助我们排出卵巢的毒素，对泌尿系统感染和炎症也有很好的消炎作用。2. 玫瑰花茶，日常生活中，很多女性都喜欢喝玫瑰花茶，不仅可以帮助我们美白养颜，还能起到消炎杀菌的效果。玫瑰花中含有消炎抑菌分子，女性常喝能帮助我们活血化瘀、消炎杀菌。3. 百合，
有很好的使用价值和药用价值。女性经常吃点百合干，不仅可以很好的美容护肤，还能增加女性自身的抵抗力，很好的让我们远离妇科病的一种果子叫做牛卵驼，也称为香蜜瓜、野香蕉，分布于中国南部。这种果子富含多种维生素，可以有效的防止静脉血栓，调节血液循环，减少血栓形成。牛卵驼含有大量的钙，人体需要吸收钙，所以可以吃一些它来补充钙质。牛卵驼中含有大量的碳水化合物、膳食纤维和人体必需的氨基酸，能促进肠胃排空，减少人体有害物质的吸收。牛卵驼还富含维生素 B 和维生素 C， 是天然的免疫强化剂，能抵抗各种细菌感染，预防妇科炎症，保护子宫和卵巢的健康。牛卵驼里的维生素 C 是一种高活性物质，它能参与人体许多新陈代谢，具有美容养颜的保健功能。长期使用使人面色红润有光泽，消除皮肤皱纹。季节一到，寒冷就来了，人们身上的湿气也加了几分。湿气的危害，相信大家都知道，会导致食欲不振、精神萎靡、脸色暗沉，甚至出现腹泻、体态虚胖的症状。我们可以在泡脚的时候，在水里撒上几样东西，可以加速体内湿气排出。一、姜。将姜切片放进泡脚的热水中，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使血管开放，还能够防止伤风，减缓风湿和关节炎的症状。二、艾叶。这是一种天然的祛湿植物，它的祛湿作用效果非常显著。在家泡脚时，里面放一点艾叶泡脚，这样泡脚能够有效去除你体内的湿气和寒气，还能够通经活络、活血化瘀。三、花椒。用花椒泡脚比热水泡脚更有改善睡眠效果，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舒筋活络，调整阴阳平衡，可以起到改善睡眠、祛病健身的效果。规律心情压抑的人很容易肝火旺盛。我们常说大动肝火，说的就是一个人心情变化快。肝火旺盛，在心情激动的时候，很容易引发身体出现不适，应适当的调理。一、放松心情。肝火旺盛的人很容易出现烦躁、发火、动怒，所以想要调理肝火，首先要让自己拥有一个愉快的心情，改善不良的情绪。不良的情绪会导致肝脏血液流通不畅，影响肝脏正常功能的发挥。二、充足睡眠。在晚上11点到凌晨3点是人们肝脏进行排毒的时间，为了保证肝脏自身排毒、修复正常进行，这个时间最好进入熟睡状态，帮助肝脏进行自我修复。晚上不宜用脑过度，保证睡眠质量也很重要哦。三、饮食调理。不合理的饮食习惯是导致肝火旺盛的一大诱因，比如食用大量高脂肪含量过高的食物，或是辛辣食物，很容易造成血糖堆积，肝脏负担过重，引发肝火旺盛。不妨试着改变饮食习惯，注意饮食营养的均衡。冬天是吃红薯的好季节，红薯富含蛋白质、淀粉、果胶、氨基酸等10多种微量元素，是世界卫生组织评选出来的10大最佳蔬菜的冠军。红薯不仅好吃，还有很多的好处。一、防癌长寿。红薯中含有一种化学物质叫做氢表雄酮，可以用于预防结肠癌和乳腺癌。红薯可提供2倍量的人体每天所需的维生素 A， 体内叶酸含量过低会增加癌症的几率。常吃红薯有助于维持人体的正常水平。二、保护心脑血管。红薯中含有大量的粘液蛋白和钾元素，可以保证血管壁的弹性，清除血壁上的胆固醇、硬化斑块，防止动脉粥样硬化的发生。三、辅助降压。红薯的辅助降压效果主要归于其中含有的钾元素。如果人体摄入足量的钾元素，就可以促进血液排泄掉多余的钠，还会促进体内的矿物质水平平衡，并最终起到一定的辅助降压作用。青霉素是一种非常好的消炎药，能消炎杀菌，而女性得了妇科炎症，要多吃这种含有天然青霉素的食物。今天分享3种食物，女人常吃可消炎杀菌，防止妇科病来扰。一、荷叶。女人早晚坚持喝一些荷叶泡水，有很好的利尿消毒作用，可以帮助毒素快速的排出体外，一些病菌也就顺着我们的尿液排出。荷叶还能够去除湿气，有很好的减肥效果。二、葛根。葛根味甘，辛性凉，能解肌退热、生津止渴、生阳止泻。
葛根含有多种营养物质，能够补充女性体内的激素水平，尤其是更年期的女性，伴随着年龄增长，雌激素分泌越来越少。在日常生活中，经常吃葛根可以预防妇科炎症、杀菌消炎，防止卵巢疾病。3. 黑枣有很好的养胃效果，能美容养颜、延缓衰老、增加机体活力。经常吃干黑枣还能调节月经不调，起到养护子宫的功效。宫寒是女性变老的根源，宫寒的女人吃可排毒美容、抑菌消炎，远离妇科困扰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